带妈妈游新疆走读故宫路。小丹要成功了。那15块钱一碟菜。好了，独库公路的第一站独山寺大峡谷，我和前辈已经第三次来了，但是我妈是第一次嘛，带她来看看。主要是这边第一门票很便宜，30块钱一个人；第二的话就可以看那个空中走钢丝表演，那个还是蛮壮观的。我们等一下到里面去。对，你这里拍不到，你到里面去拍。到达目的地独山寺大峡谷附近。这个独山寺大峡谷啊，平时上车还是蛮多的，今天不知道到时候到那个乔尔玛那边车堵不堵。你五麦多啊，你晕眼。前辈，你先带我妈进去吧，要不？车多哎。我先那个，我怕要排队，你先进去带。人还挺多，很多是团队的那种。对，他我妈这顶太难看了，就 啊我们俩一起，啊，主打防晒，这个呢，拍照用。我车里那顶坏掉了，蛮好看的。他15块钱一点菜，是15块钱，15块。买一个顶吧。你那个送干啥？你是会送干啥？哎，你去照一下，妈妈，你去照。墨镜戴了吗？墨镜全套要那个装起来。裙子来拍嘛，我总最高的你。大有跟牛吹，没事，到时候到那个大草原上再拍。知道吧？到时候骑马。这拍照可能好看一点。拍照好看一点。嗯。你看什么颜色呢？它反正便宜的，这个很便宜的。独山寺大峡谷它就是有很多游玩的项目，其中有一个就是走钢丝，是比较吸引我们的。觉得比较有意思，是有点技术含量的，所以带妈妈来看一下。我记得五月份来的时候，这个水滑道是没有的。抓紧时间。什么鳄鱼嘴、乌云之绝招拍摄点？那是应该没拍到啊！哎，12点、3点、5点，我当时五月份来的时候，这边倒是没有吵的。对，他是种的是油菜吗？啊？嗯，开了黄黄的花。对，就在这边看吧，李明显。走。你走路呢？有人是走钢丝这样走下来的。走的。哎。它是什么没有保护措施都没有的，就是这样。没有保护措施的，就拿了一根钢管。我们2019年是看到那个阿弟弟。嗯。他是从这边走到对岸。就对面峡谷对面，然后再走过回来。就这个比较有意思，其他的你就是一些小孩子喜欢的那种游玩项目了。妈，进去拍点照片吧。把墨镜戴起来，那水我给你。走这条就是人走的道路行。这里的风铃有点那种龙门客栈的意思。好，坐在这里，哇，坐在这里，那个达瓦兹已经在走了呢，已经在走了，我们离他近一点看。妈，你可以去下面一点看。妈，走过去。妈，你看他蒙眼睛了。年纪还是很小，感觉。
等一下，我来给你拍，我给你拍。往你看。加油！他这个音乐配的好诡异啊，李明星。不是紧张的，是诡异了感觉。这个眼睛蒙起来了呀，眼睛蒙起来了。哇，吓我一大跳啊。哇，倒着走吗？倒着走啊。哦，杆子都很重啊，我感觉我都拎得不动。妈妈你过来看，他到那里了。不敢看了，妈妈不敢看了，心惊肉跳的说。这是他们新疆的一个传统的一个表演。嗯，妈妈看得紧张死了。哇，他要跑了可能。妈妈妈妈来快呀。妈你看一下高不高，我们可以去走那个步步惊心。不是一只右脚右脚的呢，左右左右呢，它也不是特别高。哎呀，个子高。去看你玩，去看看你呢。我挂发上去，你们两个都恐高。他其实一步和一步之间迈得很开的。嗯，可能腿短的可能需要有一点那个。有点难走，别走了，别走了。妈妈有点赶，有点怕。有点怕，但是又想，我是完全不敢。我因为我恐高嘛，我是完全不敢。可以挑战一下。你不怕高的话，你可以试一下。你过来就可以。小孩子也在这，下面不要看，就往前看就行了。嗯。要么走去那个吧。走，试一试看。试试看。嗯。走。你不前面你替我妈走啊？对啊。你们两个一起走。我走在前面。你只要看着我就行了。妈妈现在在做心理挣扎，心理建设。因为她看到那个桥在晃。嗯。还是有点怕的。觉得呢又很刺激，可以挑战一下，确实在上面拍照还挺好看啊。嗯。哇，你可以试试看。你看比你胆子大多了。我这个背上了到非洲的，这不大可能行啊。嗯，稍微走一走，如果实在觉得不能走，就往回走。如果走到中间，就没办法。再三考虑，还是决定尝试一下，挑战一下自己。哇，来去那里先撑。羽毛先带多啊。嗯，他不敢的他。妈妈你走前面啊。哦，他不走了。哦，这嘛我还不走了。就在市场这里走啊。妈妈其实有点怕，但是又想挑战。本来我们都已经走过了，他一直在那边看。妈可以走了，可以走了。上面已经弄好了，挂好了，很安全。嗯。嗯，慢慢走就好了，不要看上面，只是看前面就行了。看前面就行了啊，很安全，很安全，挑战一下。对比李文星要那个胆子大。慢慢的，慢慢，它很安全，两边都可以扶。我们走慢一点，不要晃就行了。啊，我后面给你拍个照，到时候小豆已经在那边给我们拍照了。你看过去的时候，你只要看那个木板就行了，不要看空心的地方。妈妈慢一点就好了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嗯，不要怕，不用怕，它没有很高的，没有很高，不怕不怕。嗯，对，我在后面呢。慢慢的，慢慢的。啊，慢慢来，慢慢来，慢慢来，休息一下也可以，两只手这样扶着其实挺稳的。慢一点好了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安全的，很安全，它上面一直都挂着的，我往你后面看着的，安全的。它之所以把它那个弄得宽一点，就是显得刺激一点，不然的话就一点刺激都没有了，嗯，一点意思都没有了。这不
有了有了，早就有了，快到终点，中间了，快到中间了，妈妈，很勇敢，很勇敢，就我们两个人，妈妈，就我们两个人，嗯，这样就不晃嘛，人多了太容易晃呀，太像不晃啊，挺好的。终点到了，到了，马上到，我们挑战成功。嗯，不要看下面，其实也没那么刺激的，是吧？你只要心理素质好就行了。好了，那真的就那是成功了啊！对，成功了。到了，马上还有七八步就到终点了。嗯，我们挑战成功了，挑战成功了啊！比我好，比我厉害，比我厉害。小都好，小都好。嗯。腿长的人一步一步很快的，成功，玩好步步惊心，我们喝杯咖啡，冷冷静。刚刚给我妈发了一个朋友圈，就剪了一小段，现在去拍视频吧，拍照片吧，拿一杯饮料拿过去吧，要不？拿这个发过去。能不能让她再冲一点水？现在我给我妈拍几张照片哦，我拍的不好了。前辈，要不还是你来拍吧，我拍不好。你来拍吧，还是？你先要教一下姿势。那你教他。妈妈来，我跟你说，你先进来，起来，我跟你说一下姿势，就是，你可以翘着二郎腿，就这样子，或者往前看，或者悠闲一点，就是这样子，就脚这样子。其实我自己拍照也是没啥经验。那你来吧。那只脚可以翘出来，拉出来一点点啊，对。不挺好的，你就拍几张照片。我这个就是这样子去拍。嗯，对。就是舒舒服服的，感觉在晒太阳。嗯。虽然可能拍得不好，但是肯定也能让妈妈的朋友圈收获大批点赞。